我今天有工具机的，我今天有卡车的，我有山猫的，我有吊背的，我随时准备好，要需要的地方我就已经就定位了。一餐都吃到慈济的便当，对，我过了快不到一个礼拜，摊贩就来了，然后就有热汤喝了。我后来还有三层肉可以吃了，只会煮饭，我都会跟你说，我们可以，我们可以，就是那一种想要就是贡献自己体力，看到这些灾民想要帮忙的那一种都有。好，慧珍，刚讲的这次对台湾来讲，当然是一个不可承受的灾难，可是我们也让全世界看到台湾的韧性。之前我们讲在救灾的时候，日本一定都是数一数二的，可是实际上日本都非常佩服我们，他说日本人要花一个礼拜的准备时间，台湾两个小时就办到了。是，其实这一次哦，给全世界的一个经验，就会想说，台湾真的是创造了一个奇迹。台湾什么叫奇迹？台湾呢？竟然在大地震规模7.2的情况之下，短短两个小时之内，所有事情哦，包括救灾，竟然都到位。你知道那个日本人，他说他最吃惊的一件事情，除了热便当之外，他说你们竟然连小朋友玩具充电的这些东西，你们都已经准备好了，还有什么？还有就是说你说我们昨天只有看到了帐篷，对，就这里面还有小朋友的游乐设施，还有充电设备。对，他就说你们不是只有像日本来讲，他说你要照顾到，你说连小朋友的地方都有，还有人可以照顾他们。对，就是说日本可能只是让这个灾民衣食无缺这样子，而且就要花一两个礼拜的时间。台湾现在两个小时之内可以照顾到，不管是衣食住行，连小孩子的一个娱乐，甚至按摩，他们还有安排按摩人可以进去里面，因为很多在经历这个大地震之后，其实很惊恐的，他会等于是透过这种方式来安定民心。对，所以他就说，其实日本他们非常吃惊的一件事情是，台湾已经是把这整个所谓的救灾深入到你看不到的心灵层次。日本真的不可思议是，第一个你有帐篷，你有饮料，你还有热食，你还有披萨，对，然后还有小朋友玩玩具都有电可以玩，所以呢，他们就开始在检讨说，为什么台湾做得到？为什么台湾没有因为大地震而惊慌失措？他就采访了花莲的一个社会课的一个职员，你知道那个职员其实讲的也蛮有，就是蛮有，我觉得蛮有道理。他就讲到，他说其实我们还是就是按部就班，我们平常就有一些群组，那我们就大地震一发生之后，我们就在那个群组里面，赖群组里面设置了一个防灾的一个群组，但是特殊的是，这个防灾的群组是政府人员、民间团体都会进来，然后他就说，我们就在这个群组里面，我们就会开始po照片，然后我们就说，哦，比如说天王星这个部分已经开始倒塌，那有人民间单位就有人说，我可以前进，我可以支援，所以就会变成是大家有集大家的力量，在这个群组里面就可以指派谁可以在哪里，谁可以在哪里，然后谁比较熟悉哪个部分，你可以贡献什么，你自然就会支援前线。所以我跟你讲，这个日本媒体采访完之后，他发现为什么日本做不到，因为所有的日本的救灾都仰赖政府，他们都是，所以我都在 standby， 我就在等候指示。对，可是台湾是一方有难八方来援，就像宇轩昨天讲的，我今天有工具机的，我今天有卡车的，我有山猫的，我有吊背的，我随时准备好，要需要的地方我就已经就定位了。而且更夸张的是，我跟你讲哦，有时候是这样子，连我没有那些东西，我只会煮饭，我都会跟你说，我们可以，我们可以，就是那一种想要就是贡献自己体力，看到这些灾民想要帮忙的那一种都有。所以那个天你就讲，我在想到921救灾的时候，当时我在当记者，我们也跑到了前线去。第一天的时候，你当然讲最早都是吃到所有的灾难现场都一样，第一餐都吃到慈济的便当，对，而慈济的素便当。然后呢，我过了大概快不到一个礼拜，摊贩就来了，然后就有热汤喝了。我后来还有三层肉可以吃了。对，就是变成大家，而且大家就，我觉得这是一个台湾的比较特殊的一种，就是说大家会觉得说啊，这个外在倒沙缸，我就愿意来倒沙缸，所以这件事情就会让人家特别觉得珍贵。然后另外一个状况是什么？就是今天连除了慈济之外，今天连台积电都已经出现了。我们都知道，在上一次就是那个高雄气爆的时候，其实在第四天，就是张淑芬就带着庄子寿，也就是台积电的副总，到了那个高雄那个气爆现场，然后他们就是会告诉他们说你们这些房屋倒塌什么的，因为其实灾民很惶恐啊，就说我们呐，他说没关系，我们帮你弄。结果就在短短的不到一个礼拜的时间，他把三多路那一大堆本来是那种弄的，就是已经因为气爆的关系，然后半屋子毁损的那些东西，竟然到一个礼拜的时间全部都弄得好好的，就让那些灾民非常感动。而且那个灾民就直接就是讲说，我们这个三多路应该要改成是台积电路，因为你们帮我们忙太多，而且台积电出钱出力。然后甚至有个灾民直接说，
你起价比我本来较好呢。然后他说他至少帮他省了500,000。然后这个就是让人家觉得说，你看，你看台积电那个，他们也会说那个政府最困难的，包括国军在那些继续救灾，这一些我们可以帮得上来的，我们来帮忙。所以你看到那些布条，台积电我爱你。而且你知道吗？即使是在一年之后，就是督导前线的台积电的副总庄子寿，他经过那边，他还特别去到那边看。那你知道这个庄子寿事实上也是一个我觉得我个人认为是一个非常的一个低调的人，也就他在台积电，他是负责盖厂的。对，就盖厂的时候，他把他盖厂所有的能力，全部都可以应用在救灾上面。你知道他是1989年就进入到台积电，他是专门负责盖厂的一个新建。然后呢，多年以来，其实他光在他手上盖出来的晶圆厂至少有30座，然后就是非常专业的一个人。那后来为什么他会就是重入这个救灾这个台积电的慈善？有一个典故，就是说他母亲好像就是在一个意外情况之下，很快的就离开了人世。他有一个遗憾，他没有办法在生前好好的孝顺他的母亲，然后所以他就发愿，就是只要他有能力，在他有生之年，他愿意在任何需要帮助他需要帮助的人，他都愿意出现。所以从那一次之后，包括就是这个高雄气爆，包括上一次2018年的2月6号的花莲的这一次的那个花莲那一次。其实台积电也是出钱出力来盖了重新重建了这个屋子，再加上这一次一样是庄子寿，所以你要知道，有了像这样子的瓷器，有了台积电，对于人民来讲，人家有抛砖引玉，他们走在他们能量大。你说台湾这个民间的力量，我又迅速又专业，而且我很快的就可以到定位。还有另外就是刚刚讲的，我们的国军也动起来了，国军现在就动起来才知道，哎。我们可以在最快的时间，刚刚讲，你有热水澡可以用，你有很多的设备都可以运用。是啊，国军这个部分，人家其实我们现在不讲，我们都不知道，原来我们国军在这个部分也是很先进的设备。所以我们在这里面冲热水澡的。我跟你讲，这冲热水澡，他说他现在弄的这个全新的设备，比原本要架设这些东西省了大概1/6，只要6分，比如说本来要6小时，他现在只要1小时。如果你本来要30分钟，现在只要5分钟就可以弄好。我跟你讲，这还不厉害，厉害是什么？他热水5秒钟就有了。热水5秒钟就有比我家热水还快，所以你就知道他们就说国军他们不断的去投入这样子救灾的设备。为什么？其实他们讲到一件事情，他说除了天灾之后，以后有可能有一些战争的方面，其实国军这也是一次一次在练兵。所以这一次除了他们就说国军救灾有3宝，有照明车，有这个沐浴车，还有其实这一次数位部也投入，数位部就投入一个叫通讯的这个相关的设备，让你在灾区，我们都知道通讯非常重要，尤其是那个无人机，其实也是一个相关。你能不能飞得上去也是一个很重要关系，所以他们就说台湾所有的一个量能，然后产民合作或者是官民合作，其实对台是全世界立下了一个救灾的典范。玉凤，当然很多人投入救灾，那是一个非常可怕的经验，可是那也可能是很多人一辈子的骄傲。最近很多人，老婆我们看很多人抛出这个银币，而我现在知道说，原来在921的时候，有很多服役的人，你要不要加入的这个所谓的救援？加入救援的时候，你们都可以拿到这样的硬币。这个硬币现在变成终身的骄傲，而且你就可以看到，当时在救灾的过程里面，我们知道在部队里面一定有一些人会调皮捣蛋。妙的是说，当发生灾难的时候，所有台湾人都把皮绷紧了，就算你平常在部队里面调皮捣蛋。大家都全员一心。对，其实在讲过去来讲的话，921那个时候南投就是最严重的一个地方。这个网友呢，他就在南投的中寮当兵，最惨的，对，重中之重。然后呢，他那时候站多少？站洞到洞两。然后呢，1:45左右的时候呢，跟他一起同梯的才讲说，哎，奇怪，那个天空好像快裂开了一样。讲完没多久，突然哦，就出现那种鸣叫的一个声音。地鸣。对，然后接下来的话就开始天摇地动。然后那个时候，其实，在睡眠当中，他说很多的新兵直接就跳了下来，因为整个床就这样滚动来滚动去了。然后呢，开始，然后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执行官那个时候呢，就大喊战备战备。大家那时候以为是什么？阿金啊，怕来啊！然后呢，转头一看，南投酒厂爆炸。他说，整个炸起来之后啊，这个天空的火焰。你说当时南投酒厂在第一时间就大爆炸，因为我听过很多南投人当时跟我讲说，当时什么感觉？你的感觉就像地被撕裂一般。对，那个时候就整个炸下去。他们说这是南投酒厂，就是说这个炸下去的时候，这火焰的高度多高？10层楼高。然后那个时候大家因为持续在摇的状态，发现说不是老共打来了。而是地震，然后呢，开始天摇地动之后呢，大家赶快去找一些东西，
找什么呢？找千斤顶，因为连长说这些老兵有没有带着千斤顶，赶快出去看看有没有需要救援的民宅，他们才把这些千斤顶全部都带出去。带出去之后呢，我们的军方都很有经验，对他们想说完蛋了。一去到地方的时候呢，他们说他们出去的时候救灾的第一栋楼，一看就知道他就是垮掉。然后呢，他看到有剩一层楼，他上去找的时候呢，附近问隔壁的邻居。就说哎、欸，你们这个是两层楼的吗？他说不是，我们这个六层楼，然后呢你站的地方就是六楼，所以一到五楼下去了，在地底下，对，在地底下一到五楼下去了。然后呢在整栋六层楼里面呢总共住了十一个人，两老两小，然后呢有七个人。结果呢开始挖了之后呢，大概挖了十个都是遗体，完全救不出来。然后呢这个阿公才出现，因为阿公那时候人在外面，可是他说阿公那个表情感觉上欲哭无泪啊。然后呢持续救援的时候呢，他知道真的没办法，全部要动员起来。我们刚才讲，我们当然特别提到，哎、欸，他们是台湾58炮614营的兄弟，对，就是这样子。然后呢，持续去找，他们说那时候找到了很多很多的一个遗体，他们说他们开挖了200个人，大概只救出10个是活的，其他的都是遗体。所以呢，他说很多人在问他说有没有味道，他说在当时你真的只有感觉到家属的一个焦急，他闻不到任何的一个臭味，他就是想办法去救。然后呢，救出来之后呢？其实因为都没有人嘛，他们就怎么办呢？自己把军营的营帐给拿出来给一般的老百姓，然后呢，战备的食粮都给他，他们就自己连续吃了一个月的战备的口粮，然后才有刚刚这一个这个纪念币，然后再加上300块。他们说当时的话，其实他们在中寮真的是蛮危险的，所以说我们的国军哎。现在经过一次一次的灾难，一次一次也算是演练，我们才发展出这么多、欸、最快速的救难设备。对，其实我们的国军真的是非常辛苦。其实一路以来啊，除了921之外，赫伯台风、桃枝台风、小林村都是靠这些阿兵哥，因为只有他们有重机具，然后只有他们可以不停的挺进。其实那个时候当兵的时候呢，我们就讲过一句话：如果你真的要去救灾的话，就不要喊口，你就是一直挺进，一直挺进。所以呢，其实这都是血跟泪的代价，都是台湾一次一次的一个磨难，才让他们的设备越来越精进。花莲7.2的地震对花莲造成的冲击，远比我们想象来的更可怕。我们现在看到整个花莲的海岸线几乎完全的破碎。过去我们在古文里面“乱石崩云，惊涛裂岸”，现在没有想到，活生生的就在你的眼前发生。更可怕的是，我们看到了特搜队现在已经进去了。透过特搜队的眼睛，透过特搜队的脚步，你可以想象，当时在这个地方践行的人，他有多么的惊恐，他根本是求天不应，告地无门，在这个地方你根本没有立足的地方，在这个地方的路都没有了。更可怕的是，这个地方不但没有路，而且你看到地上堆的全部都是大石头，这个根本的对人命造成非常可怕的伤害。玉凤，是这两天我们看到了花莲地震后的状况，已经够惊险的、哦。我们看到那个巨石直接砸下来，砸到了车子，而且车子干脚，你只要慢做错一个决定，你可能就是在生死之间徘徊。可是今天随着特搜人员进去了以后，你看到了沙卡当，你看到了中横公路，你才发现远比你想象来的更可怕，因为这里的路都没有了，而且为什么？这些救难人员都要小快步的跑步，因为他们要抢时间，不但是要赶快把人给救出来，更可怕的是。上面随时有落石，随时都会危害这些搜救人员的性命。对，其实进去之后，在台八线的话，你可以看到了为什么我们的特种搜救人员要小跑步一段？为什么？因为他在跑步的过程当中呢，要看隔壁的山坡上面，如果你出现有些粉尘冒烟的情况之下，表示什么？土石在松动了。所以呢，你现在来讲的话，你只能够快速的挺进，然后呢，你要跑过这一段，不然的话，如果落下来的话，它是大规模的，我们可能还没救到人，我们的特种搜救人员就直接跑到山坡下面了。所以你说现在有些山坡还在青烟，就这个，你说这个地方本来是路的。在这个地方的路都没有了。对，这个地方原本是道路的，甚至呢，这个小型的车辆是可以通行的。可是现在来说的话，经过这个大地震之后呢，整个就崩坡了。崩落之后呢，你现在没有看到任何的路，但是要小心的走的一件事情是说，你现在勉强可以走，然后呢，小山猫可以勉强进去。可是因为它路上面已经堆了很多的沙石。这个沙石是没有抓地力的，这个沙石呢是一个一层堆在上面的，随时会滑落。对，我们这种搜救人员走进去的时候，特别非常的小心，因为上面还在掉这些石头下来。所以你刚才讲，那上面随时都还有烟尘。对，有烟尘就代表上面的这个沙石还在滑动，而且你看他们走的那个路径，
多么狭小。这个路径呢，其实就是前面开头的人要慢慢的把它拨出一条小小的路径，然后这个是最可怕的，因为他们要挺进，挺进的过程当中呢，这个东西一定会有这些沙石滑落，沙石滑落的话，其实我们看到他们第一时间滑倒的时候，你一定要马上抓对石头。对，如果你抓到是刚刚掉下来的话，那完蛋了。你抓到这个石头会让你从上面直接摔落下来，所以呢他们挺进过去是非常非常困难的。他们想要找到沙卡当里面的救援人员的时候呢，你要先想尽办法进去才有办法救人。所以我们刚刚看到路径已经没有了，可是这地方更可怕，不但路径没有了，还堆了这么多沙石。对，这些沙石呢其实都是新堆上去的，新堆上去的它根本没有任何的抓地力，所以一定要想尽办法一个带着一个走过。就是他们就说，他们形容说这叫摸着石头过河，你要找到原本就在那边的石头才有办法抓到你的一个身体重量。如果你在这个地方滑倒，如像这样子其实是非常惊险的，你只要做错一个决定，你只要脚踩错，你没有踩到原本的石盘的话，你可能连人带着这个搜救犬一起就滑下去了。所以我们现在透过搜救队进到了这个灾难那个现场，你才知道当天的状况对有多么可怕。大家想说哇，这个过去来讲的话，沙卡当是非常漂亮的一个地方，你说这个地方现在是整个都不见了，这个地方都是崩落的石块，崩落的残那个什么木块，对，竟然堆得这么高。走这种地方是最危险的。我们有那时候去采访的时候啊，因为这个东西你看到的时候，你觉得说那应该是可以踩的，但是呢下面是虚的，因为他们没有东西，他们只是石头跟木块加在一起。它加在一起的情况之下，如果我们的国际特种搜救人员是踩错的地方的话，它是会像这个筷子一样，砰，整个下来的。所以呢，其实不管你是涉水挺进还是惊险爬坡，你让过去看来讲的话，整片都已经滑山，整片都已经不见了。但这个那个本来都是植皮，对，那个本来都是绿树，现在那个绿树跟植皮全部没了，然后看到。原来整个路径上这么糟糕。对，他们现在来讲的话，你进去其实真的是跟时间赛跑，而且他们要带非常非常多的一个重型的一个机具啊，所以呢他们在走这个挺进的过程当中呢是要非常小心的，因为不只是自己身体的重量，后面这些东西因为你要去开路，所以呢他们每次去看到的话，这个消炎机是一定要带的，因为石头都已经堆叠在一起了，这个消炎机一个就15公斤，还有这个链锯也是1.8公斤，所以你要进去挺进，等于你第一个人第二个人是最重要的，因为你要负责找路，你要负责开路才有办法进去救人。好，所以在这次救援过程里面就看到，他们必须要用这种所谓的消炎机啦，对，用这种链锯啦，不断的去开路，不然连走都很难走。其实他们根本是没有路，因为现在来讲的话，因为整个土石崩落地震的关系，他们已经看不到任何的路了，他们只能用一个方向感，然后呢要一路开一路开，如果有机会的话才有办法第一时间来抢到那个地方。但是这个东西在用的时候是非常危险的，因为你把石头锯开，像我们刚才讲的，它不是完整的夯在一起的，它是架着的，所以你把第一个石头给夯掉，把它锯开之后呢，它可能往下倒，你的队员可能在后面，所以呢，这个是非常危险的。好，我看到这个沙卡当是得非常那个美丽的风景。对，我每次去泰鲁格，我都喜欢去走这个地方，因为你可以走很远很远，你可以慢慢的这个溪水非常美丽。对，可是没想到整个沙卡当都没有了。这是过去我们看到美丽的沙卡当，然后呢，这个都是健行的一个山坡一个地道，然后以前的沙卡当，沙卡当真的是非常漂亮。它不但是有一个就是漂亮的岩层的一个石盘，另外两边的话是溪水，然后呢你就非常舒服，然后微风徐徐的这样子慢慢走，可以慢慢走。对，可是呢，你看看这个东西，这个状况，这个是步道的出口，现在来讲已经没有了，已经没有了。所以呢，我很难想象说。因为你在沙卡当，它的步道是很狭窄的，整个人在通行。对，遇到这个状况，整个地震来的时候，前后都崩的时候，如果真的我们走在这里的话，那怎么办？你真的是脚不牢，腿不牢，你就直接卡在那个地方。那现在来讲的话，他们今天在那边有找到遗体，但是呢，很不幸就是人已经往生了，因为它上面的那个石头下来的速度，还有它的重量跟质量，你根本来不及逃。所以我们看到沙卡当今天，都还有一些余震。对，光是那个余震。它落石淹沉都非常恐怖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空拍的一个画面，这个空拍的画面为什么你会有那么多的一个粉尘出来，那就表示说地震之后你的地质已经松落了，松脱之后呢，只要有稍微的一个余震，其实地震可能几秒钟就停了，可是因为你把上面的这个大石头给震开了，你现在看到这个石桥，这个石桥走下去就是沙卡当步道的入口。对，也就是这个石桥里面，你这样看，如果你在石桥上面看到都是烟尘，
就代表沙卡当里面的那个道路是不断有落石进来的，对，它有不断的落石，然后呢不断的崩落下来之后呢，才会有这么多的一个粉尘，所以呢现在来讲的话，整个救援是非常困难的。这个粉尘还有这么多粉尘，对，这个粉尘到什么时候要结束？到一定要等到地震结束之后呢，没有太多的余震，才有办法去刷那个边坡，把它刷完之后呢，粉尘才会停止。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其实在粉尘的时候，你去进去救援是非常非常危险的，因为你带下来的很有可能是那种很巨大的大理石。好，我们这边谈就是这个是精英，等于说。泰鲁格金他的 Shadow Boss， 对，他的 Shadow Boss 刚刚讲的后面有两个大石块这样压下来，那个司机讲那根本就是等于说生死一瞬间，他说如果他没有很快的冲进去这个明隧道的话，这个车子就完蛋了。对，这个呢是 Shuttle Bus， Shuttle Bus 它是一个中型的巴士，其实呢地震发生的时候，他说他有收到这个警报，然后呢砰的一声 车尾就翘起来了，为什么？已经有落石砸到他了，但是他当下第一个时间一拜油门往前冲，直接冲，对，冲进去里面是什么呢？里面就是这一个明隧道，他知道说明隧道上面有一个这个水泥加固的一个东西才有办法抵挡，不然的话，如果他继续留在上面的话，他如果停在外面，对，如果他停在中横外面的话，那个石头下来可能会砸死他。可是呢，这个东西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石头，这个一颗大概是2吨，所以呢，这个下来也是生死一瞬间啊。如果再往前一点的话，可能大家就一起。就消失了。这个大石头落下，它有多么样的可怕呢？这两天有人放了一些影片，这个影片我们要特别强调，这不是台湾的影片，这是秘鲁的影片。可是你从这个秘鲁影片就可以知道说，当这个巨石落下的时候，它有多么样的恐怖。这是在秘鲁，这个巨石掉下来的时候呢，他们前后其实都是卡车，大概就是我们3吨半的那个卡车。炸来之后，直接不偏不倚，直接命中。命中的情况之下呢，你的车直接砸烂。你在这种状况之下的话，你是没有任何的机会的。以这种大量的，以这种非常大的石头来讲的话，它一个下来就是把你的内线外道全挡住，所以呢，你根本是来不及逃。所以这画面看起来就非常惊恐，因为当你落石下来的时候呢，其实旁边的边坡大概100公尺、200公尺，然后加上这么大的石头下来之后呢，重力加速度就把这个车子给砸烂了。好，那另外有一个在清水断崖这边钓鱼的这个观众，他在民众，他也公布了一个声音，他在在钓鱼的时候，前面刚刚讲的一片的整个雾茫茫，然后整个像整个山像炸开一样。这个地方在哪里？这个地方在清水断崖，然后呢，他在钓鱼，结果呢，旁边这个石头就跟炸弹一样一路滚下来。为什么说因为旁边会出现这个粉尘的话，你可以想象。这个石头有多大？它砸下去之后呢，是把整个直劈，把大树直接连根拔起，所以呢才会让尘土飞扬。但是最神奇的一件事情是，砸下来之后呢，这个人家没逃，他赶快把他的鱼给捞起来，他是坚持我上钩的鱼我不放掉，然后呢把鱼收起来才逃走。但是这个画面，所以他在这个地方那里的烟尘，对，这个不是云。那根本就是等于说大石头砸下来的烟尘。对，因为它大石头砸下来的话，会把这个树整个拔起来，拔起来之后呢，才会反正这么大的一个烟尘，所以呢，它的重量是非常非常的巨大。好，我看10年前你就在这个地方，10年前这个地方也有巨石崩落，这个地方刚刚讲到的本来非常的破碎，这个地方只要碰到了巨石。根本就是紧摸咯腿摸摸了。我看到这两天这些画面真的是好，就是心有戚戚焉。因为10年前我在东森新闻当记者的时候，那一天就是一个大地震，直接我们东森新闻的主管就讲说去现场连线，就是在那里，从燕子口到这个明隧道一直到哪里，到九曲洞这一段，就是这一段。那那时候落石很多，但它是有掉在地上只有零星的这个碎石，大手是掉在河谷里面去的，我还记得很清楚。然后你知道我去那边连线晚上住哪里吗？没有地方住，就是这个经营酒店，而且还跟他讲说，因为他就在附近嘛，然后一连线一早6点要出来的。我觉得你要知道哈，从刚刚玉峰跟大家讲那个过程当中，大家可以参考一件事情。我现在跟大家说这件事哈，不是一定，但是可以参考。我们先看这个司机哈，他是3辆的中巴，在地震的时候地动天摇，女性司机他怎么说？一塞砸狗，你妈三个月这么遇到这么大的地震，对不对？结果呢，砰的一下，他根本没有办法看啊，整个车尾车头翘起来，因为车尾有落石嘛。中巴他带着这两块大石头往前冲对，你知道他在往前冲的过程当中，原本他是靠外道，因为我们台湾是右驾嘛，他直接逆向往左边开为什么？因为他靠山壁砸掉的，他靠山壁躲落石。观众朋友，你看他现在已经开到里面不能再开了，有没有？你注意看他那个画面，他已经靠近那个里面内侧道了，为什么？因为落石下来的时候，它会滚滚滚，所以今天这个女性司机，她说她没有遇过，所以表示她自己当下反应是正确的，她就往山壁开。车上你说精英的那个 Shuttle Bus 的司机，三台车嘛，车上好多个人，她是三台车精英酒店的那位女性司机，
他往山避开，其实车，然后后面有人砸到以后脚受伤了，骨折，对不对？他往山避开，往里面冲，然后第二个他躲进明隧道，躲进去之后还有没有落石？有，一整个晚上都落石。这个明隧道基本上上面是铁片、铁金属片盖好的，所以他整个晚上躲在这边，听到那个乒乒嘣嘣，不是下雨的声音啊，是落石不断掉下来。所以他才能够在这里面，然后等一天一夜把这个第三个，刚好这个是员工的这个接驳车，对，有两箱矿泉水，所以大家晚上没有饭吃啊，还有水可以喝，还有水可以喝。所以等了一天一夜以后，空拍机一过来，发现说，哎，怎么有人在那边挥啊，在那边挥手啊？明隧道这边的人才被救出来。那另外还有九曲洞，九曲洞离金鹰就更近了，那里面是八个人。他们呢？九曲洞，大家去看，如果有去参加泰鲁格马拉松，最漂亮那700公尺就是在九曲洞。所以九曲洞本来就是一个天险，它上面就已经有那个遮蔽物了。那但是落石堵塞了怎么办？有三个人没有受伤了，直接跑回酒店去了嘛。所以你要知道，这整个过程当中，明隧道它基本上呢，它是避险。而且他靠山壁，加上他车上有水，才能够这么幸运的让他们能够。而且这个旅行司机讲说，他是先听到说乘客已经被落石打到，等我们再看那画面，他的车窗其实已经破了，他中间的部分其实已经有破损了，代表他已经被攻击了。现在后面又有两个巨石整个砸下来，所以他是整台车被攻，你看中间整个都破碎了。他被砸下去的时候，坐在最后面的是一个男生嘛，那他都没有讲话。那车上因为大家都是同事，大家也就想说他是不是怎么了，也在想说这样子他是不幸的，又没想到车子开进明隧道的时候他才讲话，救我救我，脚被砸断了，但还好他是只有打到脚。所以你就知道现在目前看起来这一段泰鲁格的这一整段是风景最漂亮的，从燕子口开始，但因为这一次的满目疮痍之后，后续恢复要一段时间。那很多在里面每天去金鹰酒店上班的这些员工，他讲说每天都坐这个通勤车，对，下次不太敢再坐了，因为当你听到巨响的时候，巨石从你面前掉下来，还砸中自己车子，还要拼命往前跑，那种恐惧一辈子都不会忘记。好，瑞德，这个呢，我们是看到特搜队员进去，可是看到特搜队员进去有一个不小心滑了一下。快，有人跟我讲，你不要看他滑了一下，因为他背多少？他背着20几公斤的重量。你背着20几公斤的重量，你要走在这么崎岖的道路上，要爬上要爬下，你说这些都是经过专门训练的。对，没错。那么事实上呢，台湾在25年前921大地震发生之前啊，没有一具生命探测器。当然，那是当时那么来自于世界各国的这个21个国家38个搜救队，尤其是美国的 FEMA， 那么带来的这个生命探测器跟各式各样的仪器。每个人走那么艰辛，你不要以为他走那么艰辛，他背20几公斤呢、啊。对，他背20几公斤的时候呢，他的行动除了会受那个等于说限制之外呢，一尾卡梅修夸五级的钉打，也就是说他不能如果跌倒了，因为这附近都很危险啊。那你要知道一件事哦，你看他现在走的这些地方都是本来的道路。也就是说，那么坍方落石等等还在继续，所以他一方面走，他还必须要留意上面的这个走到这个下面的碎石，留意上面的这个落石会下来。这我们现在看到呢，他现在走的这些地方本来都是有道路的，全部被落石给路都没了。对，坍方的坍方，落石下来，你到底往前跑？往后跑，往左躲，往右闪，根本没路啊！他们身上所带的，包括这个搜救仪器啦，包括基本的维生系统等等啦，包括矿泉水啦这些东西之外呢，他其实所坦白的是冒生命危险啊！为什么呢？因为呢，这两天不是包括去九曲洞，然后救出相关的这个金鹰酒店的受困的这些员工嘛？对。然后包括大很多的明隧道啦，甚至于现在挺进的沙卡当，现在在沙卡当里面有。分别属于各种不同的，包括什么消防署的特种搜救队，包括我看了一下，包括高雄、台南，那么台东啊、屏东啊这些，还有包括国军这些特种搜救队呢，总共有85个人带了6条的这个搜救犬呢，全部进到里面去。他们所走的路都跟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相关的画面是一样的。本来都是道路，但因为现在没有路了以后呢，那包括搜救犬都要非常小心。而且这石头都这么大，对，你说这么大的石头都从天而降的，因为一个不小心，包括人跟犬，对不对，都有可能会受伤。所以你就知道，那他们带的东西，包括生命探测器，你们看到它滑下来有没有？那一点一点的滑下来都要非常的小心啊，因为一个不小心可能整个人全部都往下滑等等啊，所以呢事实上是非常冒险的。那么除此之外呢，这一次有一个画面是在这个九曲洞相关要救人出来的时候呢，有一位这个特搜队员，他用树枝，因为有这个脚部骨折的这个状况，他用树枝跟头带直接做一个简易的背带了以后，把一个骨折的相关的那个相关的人士呢给背下来嘛。这个人看起来很眼熟啊，为什么看起来很眼熟？各位，
他就是在当时莫纳克风灾的时候四名家木英雄之一的赖孟传先生啊。那当时发生什么事？当时在莫纳克风灾的时候，因为在雾台的这个家木呢，他那么因为受困了135个人没办法出来，所以呢那直升机也没办法降落，所以他们四个那个因受过特训的相关的这个等于说这个英雄呢，四个青年呢，原住民的青年，他们就上去自己的部落，然后用自己的这个学习，因为他像赖木传的经过这么久救他，对，他现在还可以把一个人，刚刚讲的路这么样的一个糟糕，这么样的一个崎岖，他还可以把人给背出来。那为什么当时他们可以啊？已经在道路都中断的情况之下呢，他们就这样把他背出来？为什么可以背下来？因为很简单，因为他在服兵役的时候，就是我们俗称所谓的梁山一群鬼，那么梁山特勤队出身的。那特种部队出身的这个身手呢，使他有这样，他就是用这种方式把他背出去，没有错。而且在我们原住民里面呢，用背带简易，又骨折，因为他有骨折，所以用树枝固定他的这个腿骨等等啊，用背带就可以把人给背出来了。那么用背带哦，简易的背带就可以把一个这个等于体重几十公斤的人就成功把他背出来。那他们为什么用小跑步的方式？因为呢，在那些落石比较这个等于说比较多的地方，你必须要很快的那个速度呢，立刻经过这个地方啊。那么我要告诉各位，就是这些特殊队员，那么他们在现在我们自己平常就在我们现在的竹山南投竹山的那么消防署的训练各种灾难的训练基地，就有类似的这种各式的状况。你要怎么在这个坍塌的这个建筑物，或者是可能落石不断的地方，你要怎么经过？你要怎么这个搜救？你要怎么把人带出来等等啊？还有他们所带进去的这些器材，我看到他们的器材啊，用很小的装备就可以把这个落石所压住的这些小巴。今天其实在这个民隧道的附近呢，还有人被压在这个小巴里面。如何用那个破坏器材，用最简单的方式立刻拉开，然后把人在那一瞬间拉出来，就是全国现在这些用英勇的特种搜救部队呢，他们平常所训练的项目。不是，我觉得台湾非常难能可贵，就是一方有难，八方来援。你像921开始八八风灾，任何地方发生重大灾难的时候，各地方的物资会完全集中在这个地方。现在花莲也是一样。花莲虽然有人在说风凉话，不要给花莲任何资源，可是现在该给钱的给钱，该给资源的全部源源不断而来。我们刚刚看到各县市的特搜部队、特搜人员全部都已经集结到了花莲。现在更重要的是，你需要很多的机具，而这些机具由你现在提供给我们。这是全台湾的机具，而且是大型机具。大型机具你还没有办法从北回哦，从这个所谓的这个雪隧，你要绕到南回，绕台湾一大圈，大家还是24小时不眠不休的赶到了这个地方。对，宝瑞哥非常感人是哦，第一件事情哦，这些所有到现场救灾的人员哦，他们是完全没有任何睡觉的，等于就是说他们在看到新闻第一时间当下就已经准备要出发，而且出发还不是一般的出发，他们是把所有能够用上的，比如说你讲山猫也好啊，你要讲这种吊臂车，你要讲怪手啊，甚至是这种起重机，全部能开的大型车辆都开到这边。你说这个起重机都是民间自己送过来的？对，没有错。而且他们会想到一件事情，你今天要调这些起重机了，它能不能走所谓的北回？没有办法走啊，路封了。对，路封了嘛，等于说我今天要抢救的段，可能有些还勉强可以，但有些地方的话，它等于是说我必须要绕全台湾一圈。所以宝瑞哥，这就是为什么他们连觉都没有睡的原因，因为大部分时间你知道他们在干嘛吗？开车赶路，在赶路赶过来，而且赶过来之后，请问一下他们有没有休息？没有吗？你刚才看到，马上这个机具这是在启用状态哦。包括为什么它隧道内部它要做什么？第一个我要支撑，因为我不知道这个隧道外面崩了，里面是不是稳固的，所以它利用整个支撑架这种起重机，马上把它做支撑的动作。然后在外面用什么吊臂？吊臂开始呢，开始去吊，然后把这些相关的该吊的吊起来。然后另外还有什么怪手在开挖？为什么怪手要开挖？因为有很多尘土废土。是不是都堆叠在外面？我得要先清理干净之后，我才能够开始让这个桥恢复作业嘛。但各位，我讲的这些事情，到现在为止，从他们油门踩下去那一刻，到在现场作业一刻，完全都还没有休息，没停过，没停过嘛？因为他们知道这个状况非常紧急嘛。我就问大清水隧道这个外面这个状况是什么？它是整个沿路的都崩塌了，路基都没了，路基没了，所以我一定要想办法赶快搭一个什么便桥，搭一个便道。
所以他可能不是要把整个所谓的水泥灌回去，他你看哦，来有没有？他开始在陆续在搭了，他后续他还会把它再搭得更完整。他的钢梁已经送到了，钢梁送到了，我这个大的吊臂可以把这个钢梁送到对面去。对，送到对面去之后，他等于说可能会用一些细酸盖板啊，甚至一些简便的方式，反正我先让这个桥人可以通过，然后再来慢慢的让它承重增加，让车辆也可以通过。所以他这个做法等于说，他第一时间把所有现行最有可能可以迅速到位的。把它赶紧弄上，所以这你就搞懂了，为什么台湾总是能够在一天两天说通车了，说通车了，因为所有的资源马上就到集合了。对，所以就是外国人，这是美国人不能理解的。美国人他们讲说，哎，他们随便一个小小的风雨，一个小小的风雨就会让一个地区整个停电，你可以停电，你可以道路断掉，你完全没有联络，数月之久。哎，台湾不用数个月，一个月不用。我们几天就恢复了。对，我们先前跟大家介绍过，美国那个多离谱，一棵树倒在路上可以给你倒七天，然后还继续倒在那边。但台湾不是，即便路崩塌了，我们都是要在一天两天之内，而且这是种民间它的自主的能量，而且他们有这份热忱。好，另外就是大家也非常感佩慈济，我看到慈济今天不是 iPhone 做了很多的安置所。那我就看到以前没想到日本的311工程大地震的时候，你会觉得哦，日本已经做得很好了。日本当时用那个纸板弄在地上，然后每个人弄一个小小的这个高度，或者大家就觉得哇，日本是一个非常文明的国家。可是今天你现在看到了台湾，看到了台湾，今天连日本就这个画面，连日本都不能不叹服了。对，日本人他用四个字来形容，叫做日本完败。他们觉得我们输惨了，为什么？因为原本能登大地震的时候，他们还引以为豪，说我们有这个纸间隔板啊。你看灾民，我们还考虑到他有这个所谓隐私问题，就没有。台湾这个是什么黑科技啊？太高级了吧！他们整个叹为观止，就后来发现这是慈济来的黑科技。为什么会讲黑科技？因为第一，它所有的我们看到的每一个帐篷、保留哥，你知道它怎么做的吗？怎么做的？它是用保特瓶回收材质做的。保特瓶回收的？哎，对，你不要的，你喝剩的，你全部丢到回收桶里面去，就它有办法第一时间把它变成这个，而且再来它的启用有多迅速？它直接慈济人员现场示范给你看。你以为说，哎呀，宇轩这会不会要搭建很久？没有，马上来。稍微就这个东西，对，你看、哦、原本是一个袋子，很简便的，这个一个人都可以提，然后把它摊开之后呢，稍微整变一下，结果呢，稍微轻轻往上一拨一弹，它马上整个四面就立起来了，就形成了一个我们讲的慈济的，它是这种叫做屏障。这个屏障就是为了确保所有人隐私，然后让灾民呢，这样就好了。对，宝力哥，你知道最了不起的是什么？第一个，它实在是非常迅速，你看一架。欸、各位，我们讲这还不到三十秒的时间，他就已经快弄好了。再来第二个，代表慈济他顾及到什么事情？我可以在受灾的时候，我还要在乎到人性的。我们讲一个人的，他有所谓的自尊跟人的隐私权。所以各位，这个非常可怕是，你看他整个收起来以后跌得非常小。如果我也跌得非常小，那我一个车子我就可以送很多，我可以在最短的时间里面用最大量送到现场，然后我可以提供最多人。欸，你至少有个帐篷可以使用。对，宝力哥，而且最可怕的是什么？大家每次都惊呼连连说不对啊，为什么慈济每次都这么快？因为这个东西啊，各位，它是耗发可能不到24小时之后，马上把它迅速到位。他们说不对，以前我记得包括赫伯台风的时候，慈济也是，那时候大家都还水深火热的时候，就他们全部的志工就动员。包括我们之前讲说，哎、欸，泰鲁格那时候发生的事件，就9点多发生意外，他12点的时候600个便当就来了。到底慈济为什么有这种能耐？其实宝力哥，他有个秘密，他有个神秘部队。9点多12点便当就来了。对，而且这个神秘部队叫什么？其实各位不要误会了，是因为慈济这一套系统一直以来都在台湾当中无形的角落，随时随地在运作。他随时 stand by， 对，随时 stand by。而且与此同时，他们每次到了现场，你知道宝力哥他们一定会做一个 SOP 动作，什么 SOP？ 发毛毯。而这个毛毯也是他们非常引以为豪，到菲律宾也是发这个毛毯，到台湾到就在现场第一时间就是发毛毯。你知道为什么要发这个毛毯吗？因为所有的灾民第一时间他需要就是温暖，他需要的保暖，对，他送爱给你。而且这个毛毯呢，它既可以包裹，可以睡觉，而且它也是黑科技，因为它这个毛毯呢是用比头发还细，大概头发1/10细度的这种塑胶纤维，一样保特瓶回收、矿泉水回收所做出来的这种东西，所以他们每到现场呢，都会把这个东西给发给灾民。与此同时，他们现在还在研发说，未来我们还要设置无人机部队，就是无人机呢，透过可能在灾区呢，有些需要巡视的角落，所以你就知道为什么慈济能够在第一时间动能的如此迅速，懂不懂？这次台湾发生地震，全世界都在关注，在关注的时候，全世界都瞠目结舌。第一个，台积电居然受损的这么轻微，而且很快的恢复工作。第二个就是，他没有想到台湾的救灾能力、抗灾的能力，
这么厉害。刚刚讲那个瓷器，连日本，日本已经是全世界最会抗灾的国家，他们都称木结舌。是，尤其这次说台积电的，或者是我们的半导体产业的表现啊，让全世界非常的惊讶。因为在短短在第一天，我们大概只有一天的时间了，一天准备时间，到第二天台积电就宣布说它可以恢复80%的生产力嘛。那 NVIDIA 根本宣布说它完全没有断供的问题，所以这个那 DRAM 你看到没有 ？DRAM 大概有一天的时间停止报价。对，美光 Micron 也大概停了一天时间，然后立刻就恢复正常。哦，所以这个事情到今天可能开始已经报价正常了。那这个整个的表现的过程当中，你可以看到全世界主要国家的领袖或是这些国家都已经表示的对台湾的关系，包括比较特殊，我看到连印度都来了。我看到两个比较特殊，一个是印度，一个是我看到是韩国也来了，你知道吗？那个韩国的国家政府也有一个正式的一个表态，所以这个是一个在国，因为我每天我都看这个世界新闻、国际新闻，国际新闻的头条新闻就是台湾的这个超大型的25年来的最大型的一次大地震，而且大地震的过程当中，就整个台湾的政府跟民间表现出来一个极度的冷静，这个是让国际上非常真的争取到国际上非常多的尊敬啊。对，因为这个冷静来讲的话，就整个社会。完全在依然在有序的情况之下，就完成了整个的救灾的动作。当然，目前还在持续的进行中。那第二个，我们提到你的那慈济本身这方面是专家的，对，慈济他们针对这个事情，在考虑到是这次比较让日本人感到佩服的是什么？是非常的一个人性跟尊严的部分，因为不是一个帐篷的问题。他们你看，他上一次日本的地震的时候，关东大他地震的时候他是什么？他有很多隔板，对，隔板让。那些受灾户哈，全部都挤在一堆，但是彼此人跟人之间的隐私哈没有办法保护。但是慈济根据上次日本的经验，觉得检讨说应该让人每一个家庭跟每一个家庭应该彼此之间有个隔离的隐私，所以他用一个收纳好的一个小型帐篷，在立刻拿来使用的时候。在救灾之余，还保持着一个人性的尊严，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现在有个非常惊险的工作，要准备拆除天王星大楼。台湾专门讲讲，这要非常小心，快一点、慢一点、急一点、重一点都不可以。对，宝来哥，因为现在我们讲分秒必争，为什么？因为每一天呢，随着余震持续来发生，包括在今天，其实也是有余震已经发生，所以天王星大楼它会怎么样？不断的倾斜，不断它还在倾斜。当然，因为这个我们讲即便说你下面有放一堆消波块，而且它现在还特别在强化，它说用两根钢梁支柱撑着它，但是它还是持续在倒。他们说现在最危险状况是什么？因为旁边是不是有一个丽祥饭店？它如果稍微在倾斜角度再多一公分，再位移一公分，再往右一公分，很有可能就会触碰到它。他说现在已经往前一公分，往左0.5，算得这么仔细。对，所以他们现在呢非常的紧急，他们现在要做的事情有两个。因为宝雷哥，这一栋大楼，你如果说要拆哦，要想尽办法把它拆掉，其实很容易，但是困难在哪里？第一个，请问一下，我们叫它大楼，但对于那些居民来讲，这叫什么？家，所以里面是不是有回忆、有财物、有想要留下来的地方？所以现在是最了不起的是，这些救援单位竟然还考虑到这个点。所以他们为了能够呢把所有东西抢救出来，因为就在今天呢发生一件事情，就有一个妇人急忙跑回去，然后硬要冲进那栋大楼，他哭喊着，他们说为什么你一定要冲进来？不行，现在太危险，说因为我儿子中风了，我要救命钱，拜托你让我回家拿那个钱。所以这些救援员在现场整个都鼻酸，你知道吗？他们为了要做到说让这些人的东西呢可以回收掉，所以第一个。他把所有机装呢再度强化，等于说我要拆除之前，我先把它的底座做稳固，这是第一件事情。再第二件事情，他先把前面这个玻璃帷幕呢全部都拆开。为什么要把玻璃帷幕拆开，宝力哥你知道吗？他才可以逐楼的去探索。他逐楼探索，他怎么做法？我是由上到下，比如说最高层拆掉，然后再拆第二层、第三层、第四层，慢慢的一层一层拆。而且在拆的过程当中多用心，他说我要去每一户。去搜看看有没有他们的贵重物品，我如果看到觉得贵重的或者特别依托的，我会再把它带出来。然后带出来的同时呢，他还特别设置了两个叫做旧物回收站。这个回收站就是说，你如果灾民要来的话呢，你可以去来看看，因为我们如果找到你的贵重物品，我们会把它放在那边。所以这是非常有人性的做法。就会有两个做法，第一个是做法是，你先来登记，
你先告诉我说你家有什么东西，然后呢登记出来以后，我如果找到的东西也是这个楼层跟你的比对 ，bingo OK， 那就是你家的。可是有的是没有，是我拿出来以后不知道是谁家的，会放在一个无主的区域里面，对，大家来认领来确认，当会有个比对的过程，确定是你的就让你带走。对，因为他要知道这件事情，就是说我看到我可能觉得很贵重哦，对对，我觉得这是一个大家可能会想要留下来的物品的时候，当我在里面巡视的过程当中，我就会特别把它留下来，然后再把它放在那个地方。所以我不但是拆，我还想办法保留里面的东西。对，所以他把这个大楼不只是当大楼，而是当是家。而且各位，我们刚才讲到说，特别有人哦环台湾哦，就是为了把道路抢通。我跟各位讲，这些机具哦，同样也是，他们也是因为绕了全台湾一大圈。24小时不眠不休，这也是全台的机具在这边集合。对，全台大集合，反正我能够支撑的，有些是支撑，有些是这种钢牙，有些是呢这是怪手，反正就是拆的也有，支撑的也有，我全部能搬的，反正我也是漏夜，反正这个马不停蹄的赶到这边现场来。而且呢，他们在现场之前呢，还先把它支撑完毕之后，然后做什么动作？宝林，你知道吗？拜拜。祈福，因为大家知道里面有亡者，有往生者，所以他们透过这种方式，你就知道，包括他让沿路呢由北由上往下的方式呢，把它拆除之后，为的目的是什么？当然是希望能够赶紧让避免它产生二次伤害。因为各位你要知道，它附近也有饭店，而且这个饭大楼呢，如果说在一个余震，它很有可能就应声倒地。那应声倒地状况之下呢，便是即便它周围都已经后撤20公尺，甚至到50公尺，但难免不保的是，即便人可以撤除，但是最害怕的是财务上的损失以及饭店上的营运影响。因为包括它邻近的店家呢，陆陆续续他们讲这几天不能营业，甚至退房的退房，受到影响的影响，都已经损失了好几百万。所以等于就是说，这个行动不只是单纯的拆除行动，还包括着。考量到所有人道上的关怀所做出来的一个风，你说这么细致，这么人道，对，没有错。而且与此同时，台湾好像已经到了一个不同的境界去了。对，因为以前大家讲说要拆除这种大楼，就硬干了。对，就硬干。而且我们讲有压力、有民意、有人在骂，我是不是赶紧能够拆的？而且是整栋一次就拉倒它，然后放旁边封锁完之后，我只要确保说不要炸到。就宝德哥，你知道施工的范围还不只是我们讲天王星大楼，连旁边的立想都考虑到了。你知道他做什么动作吗？阴架，他用阴架把整层包裹好、包围好，说因为要确保说他等一下在拆除过程当中可能会有落石、会有粉尘，然后也避免到影响到最大的程度。而且呢他们也讲究效率、讲究迅速，说我2个礼拜之内就要赶紧把它拆除。他第一个考量当然是希望说能够把影响越低越好。第二个考量，我如果不再不赶快拆，他很有可能就会崩塌、就会倒塌。所以他等于是说在这边全方面设想状况，也证明一件事情：台湾在救灾能量上。确实历经过去的屡屡的磨难，如今更上一层楼。好，所以慧珍刚才讲的台湾这次的表现，我觉得让全世界刮目相看。第一个，你发生了7.2的地震，台湾居然挺过来，而且每个人都照常的生活。更刚刚讲的，你现在在做很多的救难设施的时候，第一个，我进到了沙卡岛，你看到这些救难人员，一方有难八方人员，是各个县市派出最好的精英，而且大家奋力向前。你看到那所有的机具，全台湾调集机具。不眠不休，24小时，你从北到南绕到南回铁路再过来，还有这个，这个拆这个天王星如此小心，是啊，其实这次大地震哦，真的是展现出台湾过去这25年来历经了921大地震之后，产官学各个方面哦，不断的精进在这个防震或者是救灾这个部分的一个能量，在这一次完全展现出来，所以连美国的媒体也在探究说太惊人了，所以他们美国发现说这一次他们所研究出来是规模 7.4， 但那个死伤人数。就他们美国看起来讲说，哇，这是不可思议，可以控制到这么低，所以他们就发现说，到底台湾做对了什么？不是他讲说，他有美国是一个报道，美国一个风灾，整个小镇就要停电、停水，而且对外道路完全停顿了数月之久。台湾第二天，不要讲，当天就完全的恢复通电，完全恢复通电之后，我的道路也开始打通了，打通了以后，可以把灾难降到最低，不但灾难降到最低，每个人。还可以正常生活，是。然后最重要一件事，他们就讲到说，台湾可以说是全岛一命哦。他说呢，其实呢，他们认为台湾最厉害的几件事情，当然就是说我们的防震系数不再拉高，而相对起来，他就说，事实上加州的地形这个地质跟台湾地质是非常相像的，就是我们的地质相对来讲比较松软。那如果比较松软这种地质的话，有时候你地震一出来会放大它的效果。但他认为台湾在过去921之后。
不断的去提高这个建筑的一个防震系数，这件事情是美国必须要学习的。第二件事情，他说台湾人都有非常普遍很好的一个防灾的一个观念，而且每个人对于比如说我现在安全了，都会乐于想要去帮助别人去抢救，你家有什么东西都可以尽量的去帮助别人的话，大家都会很勇于投入这样子一个救灾现场。再加上我们的民间力量，民间力量也是他们与美国认为说这是很少见的。我们有慈济这样的单位，我们有那种救难小组，然后我们还有这种志工，所以他就觉得说台湾这个方方面面其实很多都是需要美国学习的。那除了我们这个救灾展现出这种全世界看到我们这个韧性之外，还有一个当然就是台积电。而且台积电其实上日本他们特别去研究为什么台积电可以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去达到这样子，其中一个很重要就是我们的一个供应商是有那一种大家打团体战的。很多讲说我供应商我现在自己公司没代金，那我想说你是我下游客户那关我什么事，没有，他们每一个供应商都把台积电视为自己最重要的一个家人的就是一个伙伴，所以当他们都会愿意你叫他半夜来他就来，你叫他帮你在最快的最短的时间之内来恢复产能，他就会愿意做到这件事情。他说这两件事情其实某一种程度上也是其他的国家很少见的特质。好，瑞德，你长期跑灾难新闻，刚刚我们看到了在这个沙卡当这个地方，在这个所谓的中横公路上面整个巨石崩落，你说在中横最怕这种事情，因为过去最可怕的灾难都跟巨石有关系。美国我个人最喜欢爬山，所以喜欢爬台湾百岳，那做那个服役的时候又在特战部队嘛，所以呢，那么台湾的这个山上呢，如果你在山上，尤其在这个3000公尺以上的高山，你去遇到相关的这个等于说地震的时候怎么办？记不记得这一次有学生大学生不是在玉山主峰吗？遇到的时候他赶快抓着彼此，然后把他按住这样子嘛，整个玉山主峰这边地震嘛等等嘛。事实上让我在跑新闻过程中印象最深刻的一次是在921大地震。921九二一大地震的时候，那时候全台死了2400多个人，但有一支登山队伍呢，他在中横要去爬山，他失联不见了，就找不到，就完全找不到，因为整个他又在山上嘛，又那个那时候呢，25年前啊，那时候基地台什么东西又没有像现在这么多嘛，所以他就突然间就不见了，就消失了。但一定要找到人，为什么？因为有15个人在那个中型的这个游览车上面，所以一定要找到人，想尽办法找到人呐、啊。那整个中横呢，柔肠村段，我记得那天呢，我还跟那时候那么那个时候的这个等于说副总统兼行政院长是连战嘛，对，他也到了飞鹰登山社，我也在飞鹰登山社，然后。从这飞鹰登山社，他们里面有个社员呢，因为你要进入的时候呢，你要从丰原东市进到那个地方去啊。我当兵的时候刚好就在这个中横上面，我一听到他最后一通联络的地址，我就知道那个联络的时间，我就知道大概危险了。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最后一通联络完了以后呢，因为我们以前台湾爬百岳都是半夜出发，为什么？在车上睡觉，然后呢凌晨的时候到登山口就开始爬山。以前为了节省时间跟金钱都是这样。他们，我算了一下，他们的时间大概已经到了青山段。宝杰，你知道吗？为了找他们，整个中横，这是那台车。对，整个中横柔肠寸段找了多久才找到他们呐、啊？整个中横全部柔肠寸段，那么摊方的摊方，落实的落实啊。后来把搜救单位呢，车子压成这个样子。后来把搜救，后来直升机把搜救单位运到了青山附近的废弃兵营，然后呢，让搜救队的人，那时候还没有特搜人员哦，让搜救队的人员沿着附近一直找，最后终于找到了。你知道吗？在青山段的这个中横啊，90%的道路全部都已经毁掉。那运气，我讲坦白，这个有时候你要问我说，到底要怎么样运气好，运气不好？他们就运气真的不好，为什么呢？因为呢，他们是在应该大部分的人除了司机之外，大部分人应该在睡梦当中，因为1:47嘛，他们的前面跟后面是没有石头的，而就在他们到了这个地方的时候，一颗大石头从上面砰的就压下来，那一颗大石头，你知道那个中型的游览车啊，中型的游览车，那么不是这样一辆车对不对？搜救人员看到的时候都傻眼了，为什么呢？因为这辆车被压的只剩下50公分，你知道那个石头，这次不是好多那个巨石掉下来吗？各位，你看今这次有巨石掉下来，就把一辆这个车那个相关的那个车子厢型车，砰了就砸在旁边去了。对，当时它是一辆那个中型的巴士呢，被这个大石头砰了整个砸下来。
后来这些英勇的这个救难人员呢，包括台中县的三难搜救很多的搜救人员，花了好长的时间才终于把这十五具的遗体啊一一给这个等于说弄出来了以后呢，那么透过那么当时的 UH-1H 的这个直升机呢把它载下山来啊。而这起悲剧呢后来有一个很我更让令人非常感动的一个发展，为什么呢？不是十五个人因为爬山而这样罹难吗？对，其中有一位的家属为了帮他的这个家人呢，在这个罹难的家人呢完成他生前最想爬山，他帮他完成了台湾百岳的整个攀爬过程啊。所以你就知道在登山的时候呢，尤其在山路上面太可怕了吧，这个地方没有错，在尤其是中部横贯公路，你看这次的中部横贯公路苏花公路我们已经不用讲了，对，但是事实上哦，事实上到现在为止啊，那么中部横贯公路从直升机这样空拍这样看哦，中部横贯公路的恢复哦可能也要很长一段时间，因为在921大地震的时候，我说飞鹰登山队这一段青山过程当中，90%的路基跟那个包括坍方包括落石下来，你如何逃过一劫，那真的就只有看运气了。好，董事长，另外就是这次台湾当然度过了这个灾难，度过了这个灾难的时候，我们的电力其实维持的，可是我看到洪森汉又跑出来了，洪森汉居然怎么讲？他说因为我们发展绿电，我们发展绿电，我们有很多的太阳能，才让我们不断电。不，现在一个国家面临到这种世界级的灾难，全世界都在关心台湾如何度过这个灾难，然后救灾，然后还有很大部分的这个重要的国家都愿意伸出援手，这个是全岛一命的之计的。对，居然有这种低级的这种民意代表，你说是低级？大家在救灾，就你在这边炫耀，你在邀功，邀功说你的政府多能干，对，你的绿电、太阳能、电力政策多成功。那如果电力政策那么成功，政府那么能干的话，那你前年的九合一怎么会败那么惨呢？怎么会败到现在怎么变成就15个县市通通输光光呢？那不是同样的一件事情，就是蔡英文的政府的整个电力政策已经彻底失败，这个是板上钉钉，不可能改变的事实。对，那是不是就这种洪森汉这种人，他连是非黑白都搞不清楚，而且时机也选择不当嘛？你说这个时机跑出来吹牛吹政绩干什么呢？因为台湾缺电的季节不在三月，不在四月，台湾缺电的季节在夏季。现在冬季也会缺电，那现在台湾的这样是缺电的问题。本来都讲到，那你今天还要跟921比？那91是在正央在台湾，跟你在外海，你的主要电源有没有受损？完全不同，他就出来邀功了。他出来邀这个公司了，不是他不是在邀功，他出来拍马屁了。对，拍马屁，拍谁马屁呢？他到底在炫耀什么东西呢？他现在吹牛，就是说这个政府是伟大的政府，是英明的政府嘛？但事实上是不是如此？老百姓是不是个感受呢？根据美丽岛民调，三月份的国政民调的时候，最讨厌的人是谁？第一个就是经济部部长，就是电力政策嘛。我们老百姓，全台湾老百姓最不满意的政策就是台湾的电力政策。结果你现在吹牛，你的电力政策，你的这次的功劳，你这次表现是这个，他个人非常欣赏，应该是这样讲。不，这种货色嘛，你了解？这个是因为不是我看到过去民进党八年执政有个原则，说不过就开始说谎，说谎一次不行就说两次谎，然后不断的说谎。他想说，我说一千次谎，我总会过关吧？这个他从这一次立法院开始，他是第二届立法委员。对，第二届。上一届我们不知道他在哪里，从来没听过这个人。这一届每天听到他，每件是好事情，全部是坏事情。后来搞得清楚之后，原来他后面有个背景的，他后面有力的靠山，他的靠山可能是未来的行政院长，这个行政院长会被他害死。所以这种货色，民进党应该要好好约束。这个大家你扮双输啊，你改革这么样，你在这边唱歌跳舞都不像话，这都是不像话的一些怪咖。政治观点、独家内幕、国际趋势、财经焦点、重案解密、火线搜集，全方位爆内幕，话题不设限。我是张道和。周一到周五关键时刻，周六周日决战关键，等你来上线。